就是让我护送女儿图去加尔木。送货啊？这哥我肯定不去，万一出了什么纰漏啊，还得自己背锅。我来这里就是想问你，银城哪家镖局信得过？那当然是。你那儿有过硬的镖师？这走镖可不是靠镖师过硬，这再硬的拳头也抵不过10只手。我们行走江湖啊，靠的是名头。哦，那可否借你们龙珠帮的名头，你们出人护送我去加尔木？哎呀，我这老胳膊老腿啊，很久没有走镖了呀。那好吧，那我就先行告辞了。坐下。这人怎么这么不识逗啊？哎，说吧，这押镖的条件是什么？我可知道这女儿图的价值，价格要是谈不拢的话，咱们就免谈。那你倒说说现在的行情。这想拖我走镖呢，咱们得约法3章。第一，东西一旦上路，就算我的，有什么闪失我来扛。第二，这一路上镖师为大，货主不能干涉镖师的行止。第三，这一镖不单走你的货，至于其他货主你不要问。这霸王条款吧，都是货主，为什么我们什么都不能干啊？你懂什么？这是我们龙珠帮的正常标准。成交。爽快。没什么事儿的话，回去准备定金吧，明天在大巴扎碰头。小秦送客。哎，等会儿，这是茶馆，为什么你们说送客就送客啊？严斌，走。姑娘，你说你跟这个李庄主的缘分也真是妙啊，棒打不散，竟然又要一起出远门了。什么缘分啊？我这是生意。主子，你说这次咱们去加尔木，论功夫的话，哪需要请镖师啊？龙帮主不是说了吗？一拳敌不过10手，出门在外，全靠名声。我看你就是想找个理由，随随便便找个理由把龙帮主给带上，是不是？在路上，千万别多嘴。